在1月18号，在叙利亚北部的戈尔克菲克村，美军装甲车故意截停了俄罗斯装甲巡逻车队，真是不怕事儿大呀！俄军最后还是在美军截停以后，原路返回了泰勒塔米尔。美军在叙利亚坦夫和叙北都划有自己的势力范围，也有所谓红线，禁止叙俄联军进入。这一次拦截俄军装甲巡逻队就是一次例证。在现场的库尔德武装也对美俄双方士兵进行了调解，毕竟库尔德武装是美国扶植起来的，在行动上还是依靠和偏向美军。据报道，当时俄军在进行例行巡逻的时候遭到了美军拦截，美军使用2辆装甲车封锁了道路。在平时，俄军在卡拉基耶区以北地区走土路进行巡逻，但是这一次却因为下雨等原因，俄军巡逻队被迫进入到了卡拉奇和德克之间的主要道路，但是很快就遭到了美军装甲车的拦截。可以看到，双方机关炮已经扬起上弹。库尔德武装进行干预以后，俄军巡逻车队回到了卡米什利市，美军则重新开放道路。在过去几个月时间里，美军与俄军巡逻队多次在叙北发生对峙，主要原因是美军增加了在叙北泰尔塔尔附近的检查站设立。美军正在逐步恢复在叙北的防御区，而俄军则加紧在叙北对叙军的支持。已经有俄罗斯大型车队满载武器进入到泰尔塔尔东北部的卡米什利市，在卡米什利市建设有一座巨大的俄军基地，越来越多的武器弹药运输到这里，也是加强了叙俄联军的进攻能力。但是美军已经开始在卡米什利市俄军基地附近开始设立检查站，禁止俄军车队进出，形成封锁态势。虽然美军数量很少，但是大批库尔德武装为美军提供了足够的步兵力量。近期，叙叛军在叙北也开始发动反攻。叙利亚 NDF， 也就是内卫部队的穆罕默德·法赫罗少将和10名士兵在代尔佐尔地区遭到叙叛军伏击牺牲。在1月15号，叙军第25师老虎部队恢复了在伊德利卜的进攻行动，主要是利用阿布杜胡尔空军基地作为前进基地展开地面行动。虽然叙军战机参加了空袭，但是进展不大。在得到土耳其援助以后，叙利亚叛军增加了对叙军的反扑。阿勒颇地区已经成为叙叛军的炮击重点。现在双方主要是在 M5 高速公路两侧进行战斗，特别是在公路东面的叙叛军阵地是叙军打击的重点地区。只要叙叛军控制着马拉特努曼、汉索博尔和萨拉奇布3座小城镇， M5 高速公路就被切断，而叙军就无法打通公路，导致叙军很难从中部地区快速地进入北部进行后勤、建设以及军事行动。